家中的冰箱已经泡在这个污水里头了，另外还有洗衣机同样是泡汤了。在这个过去的几个小时呢，一度还来到了11米的巨浪哦，11米有几层楼？大概是3到4层楼高，所以大家也不要到海边去观浪了。好，这次杜苏芮台风来袭，首当其冲的当然就是华东地区跟屏东的恒春半岛。那么目前各地的风雨最新状况如何呢？推播时间交给静怡。好，随着杜苏芮台风步步进逼，那么尤其就是在花莲还有在屏东持续的降雨，因此在花莲也出现了土石松动。我们画面当中看到的是在花莲的69线2.5公里处就出现了这种土石被冲刷的状况。那么相关人员是紧急到场进行清理。不过当地的居民就说了，其实在这边每逢下大雨都会出现这样土石被冲刷的情形。而目前知道呢，在现场是架了3角锥的警示，在花莲的玉里镇呢，有多处是达到土石流的黄色警戒，也有部落紧急撤离了。好，提到在花莲首当其冲，我们提到在玉里镇，所以我们要看到在玉里镇的一处民宅，就是由于现在呢豪雨下不停，那么他们附近呢本来有一个水沟正在进行施作的工程，但是台风来了嘛，所以暂停施工。没想到这个水就一路的蔓延，您看到呢，不止在道路上，那么还一路的就淹到了他的家里头。这个水的水位呢，在道路上已经有将近1/3的这个水桶的高度了，那么还蔓延到了他家中。他家中呢，其实包括了这个冰箱还有洗衣机，都是整个泡在水里头的，让居民是哀嚎，这下该怎么办呢？因为不管是财损难以估计之外，大家不是说呢，在家里头要防台吗？但是你看到他家中的冰箱已经泡在这个污水里头了，另外还有洗衣机同样是泡汤了。那么他在家中防台，结果家里头现在呢也被这个豪雨侵袭，不知道该如何是好哦。而目前最新，其实在花莲的秀林乡呢，全乡就有7条是属于土石流的红色警戒，整个花莲来说呢，则是有16条溪流是土石流的红色警戒。因此，花莲县政府统计到今天凌晨，已经撤离了1455人。也提醒观众朋友们，如果呢你不是住在山区，就不要再前往山区进行活动了。好，看完了花莲，我们要看到在台东。台东的富冈渔港你看到这浪真的是非常的大，在这个过去的几个小时呢，一度还来到了11米的巨浪哦，11米有几层楼？大概是3到4层楼高，所以大家也不要到海边去观浪了。可以看到呢，这海浪是一波一波拍打在这个消波块上。而我们刚刚最新的讯息也有带大家看到了，在台东的这个富冈渔港这边，可能就是由于这样风雨很大，所以渔船都沉入到这个港里头了。那么船东其实也觉得很无奈。也不知道是不是因为船底破洞才会有这样的状况发生。好，最后要带您看到的则是在兰屿，兰屿的迎风面呢也是首当其冲我们的记者在现场观察，这个浪呢有5.3米高，而且风势也是相当强的。它在刚刚连线的时候呢，这风是一阵一阵的吹来。那么在当地呢，其实因为受到台风接近的影响呢，乌云密布，风势也很明显。最大的阵风是来到了9级。如果是指雨势的部分呢，则是间歇性的一阵一阵。所以要提醒观众朋友们，在今天呢，东半部的雨还是会持续下。至于在南部地区，除了屏东现在一直在下雨，高雄和台南呢，则是到了下半天开始呢，雨也会进来，所以大家一定要提高的戒备了。再把时间交给慧婷。这个杜苏芮它的速度是有在加快的因为昨天呢，它的路线大约呢是只有维持在，它就走了这么一小段。不过来看到从今天此时此刻开始呢，一直到明天的上半天8点，它将会走这么一大段。可以发现呢，其实走的是比昨天还要来得多，就代表说，它的速度真的是有在加快的。来掌握天气的动态气象局提醒说，今天是杜苏芮台风影响台湾最剧烈的一天，那么有11个县市都要严防豪大雨出现。还有什么最新的台风动态？交给依珍。好，我们现在还是持续受到了杜苏芮台风的影响。那我们来根据最新一报的警报单，就来看到路上的警戒范围又在往北扩。来看到这是在早上8点半的时候呢，气象局出的最新的警报单。那路上警戒范围又扩大到哪里呢？原本是在台中以南，但是来看到路上台风警戒呢，又增加了是有苗栗县。所以现在路上警戒的范围呢，包含了就是在苗栗以南，另外呢就是在花东地区。那海上警戒范围则是不变的，就是
就是包含了在东沙岛的海面，还有在巴士海峡以及台湾的近海。那其实透过了这一张的警报单，我们还要告诉大家的就是，其实现在来说呢，这个杜苏芮它的速度是有在加快的哦。昨天的速度呢，其实大约就是维持在12到15公里左右。我们其实从图上看会更加的明显，因为昨天呢，它的路线大约呢是只有维持在，它就走了这么一小段。不过来看到从今天此时此刻开始呢，一直到明天的上半天8点，它将会走这么一大段。可以发现呢，其实走的是比昨天还要来得多，就代表说，它的速度真的是有在加快的。那以它目前的路径来看的话，其实要告诉大家，包含了像是刚有提到了，因为苗栗已经就扩大到了陆上警戒范围之内。那另外还要提醒到的就是花东今天一整天都还是会受到它的影响。那另外就是在高雄、屏东还有嘉义到台南地区，其实呢，在今天中午过后，这个影响是会越来越明显。之后在澎湖地区也是在午后的时候呢，影响也是会同样更加明显。那以它的路径，它是往这个金门的方向，所以金门大约呢是在入夜之后呢，这个影响就会明显的增加。好，那另外我们要再详细看到的呢，就是现在的雷达风场图，就是要告诉大家，它现在大约就是在台湾的西南部的海面上。那随着它的外围环流影响的关系呢，所以可以发现整个雨区目前最明显的地方呢，都还是落在花莲，还有就是在南部地区、屏东地区，包含了像是现在的时雨量最多的地方，就是在花莲的万荣是有48毫米，另外就是在屏东的太武呢，也是有40毫米。那随着它不断的往这个北北西的方向来前进，之后的雨区呢就会有所变化。可是目前来说，以它发警报到现在，影响最明显的地方都还是落在花东还有恒春半岛。尤其我们要透过雨排会更加的明显，可以看到这个就是从前2天呢发布警报以来，一直到现在的累积雨量，可以发现最多的地方呢，就是在花莲的富里是有超过700毫米了。那另外呢，在台东的卑南呢，也是有627毫米，还有在屏东的大汉山呢，也是有545，宜兰也是有404，而第5名就是在高雄的排云。但是之后呢，它这个雨区又会有变化了。前2天呢都是累积在东半部地区还有恒春半岛，但是接下来就会有所转变了。什么样的转变？我们一起来看看。其实包含了在今天呢上午的时候呢，屏东就会开始有感，风雨就会增强。那在中午前后的时候就会增加了几个地方，包含了像是呢在这个中部地区，在这个南部地区，像是在高雄啦。另外呢还有就是嘉义到台南，它的风雨也会是开始有风强雨骤的感觉，而且不排除呢都是会有大雨等级，甚至要提醒到了有些部分地区呢也是会有豪雨等级的。那另外在入夜之后，像是在台南，还有呢在金门地区呢，同样这个风势也会起来。那所以整个时序我们要告诉大家，它在昨天3点的时候呢，暴风圈出路；在今天晚上9点的时候呢，它是会笼罩台湾地区最多的时候。那在明天8点的时候，暴风圈就会脱离。那虽然如此呢，北部好像感觉现在风雨并没有说非常的明显，可是还是要提醒了，随着它北上的路径过程当中呢，还是会受到它的外围环流影响，在北部呢还是会有这个强阵风，而且基隆北海岸呢，包含基隆北海岸、宜兰地区，都还是有发布陆上强风特报，这个也是要特别注意到。那最后我们还要持续关注的就是整个雨区的变化。在今天白天来说呢，其实整个降雨都还是主要是集中在东半部地区、花东地区还有恒春半岛。但是在晚间的时候，随着它北上，有没有发现，其实呢，在这个嘉义还有台南、高雄，这个雨势呢也会跟着起来。那在明天白天，随着它的暴风圈就要脱离这个台湾了，那么在白天的时候呢，就是在花东地区还是会有持续性的降雨。那另外呢，就是在西南部的地区，同样也还是会受到影响。那在晚间的时候呢，可以发现整个雨势就会明显缓和下来。所以提醒大家，杜苏芮台风呢，在今天来说会是影响我们最为剧烈的时候，一直到晚上呢，还有在这个澎湖啦，还有金门，这个风势也会更加的明显。那而且在华东地区呢，已经有超过这个700毫米的雨量了，所以还是要防止这个致灾性的降雨。